到点了，开始捡蛋。这边今天这里有3个，2个非洲雁蛋，1个鸡蛋。这里是4个非洲雁蛋。哎呀，拿不下。4个非洲雁蛋，1个鸡蛋。这大哥是下蛋还是趴窝呀？哎呦，好多蛋呢！好多蛋呢！这么多，这是多少个？13个，就这个大，就这个个头大的。3个，6个，9个，12、13，这个是非洲雁蛋。这2天非洲雁的蛋又少，不知道是不是又跑出去搁哪自己找窝下蛋了。转圈也都找了，也没发现。这里边不像有蛋的样儿。这里边2个，这个就大，你看这就属于中不溜的了。2个，这里边是4个，这几个个头也还行，都不错。刚才13个，加这6个，19个，旁边没有。这里边是5个，5个加刚才是13个加6个，19个，19加5个，24个。24个。看看这儿有几个。哎呀，这里是3个，这个也大，你看，这就是老鹅下蛋了，这个头。这是27个，给它埋上。这回咱们来捡鸭蛋，这里4个。这里边仨，这里还不错，7个。你就看咱家这鸭蛋多好。哎呀，这个磕了个鼻儿，这嘎达一个小鳖儿，这里边2个绿壳的，这里边也是2个，再给它整下去。看看这里多少个。这里今天10个，没有头2天多了。这窝的蛋不是特别大呀，一共10个。这里边2个。你可哪学么啥呢？啊，2个鸭蛋。这
这头这里3个，边上的没有，这里也是3个。这2窝每天都不错，4个，一共8个。这里是9个。9个鸭蛋，这位地上的这个不仔细看都没看着它，日上粘的4个。这边还有2个，就这些，就这么多呀。先看看这里头有没有蛋。哎，你在这里干嘛呢？哎，也没下蛋呢，这都没有。这里边有一个。然后就都在这里了。昨天就让人误会了，以为我在侮辱你们的智商呢。这是从下边这几窝里，我再说一下，要不老误会。就这几窝，它鸡爬了的厉害，总上里爬了蛋，然后就每天提前捡出来搁这里了。这就是捡的时候发现的，倒漏是压的还是倒的，咱也不知道，反正是漏了。然后我就给它搁这里边了。这回把这里这往出捡一下，3个，这种就是窝里捡晚了，他就把蛋弄碎了，把这鸡蛋整的可埋汰了。6个，今天不多，没有前2天多了。9个，12、15、18，这个大，21，现在有40个，24、27、30、33，再刻个鼻儿呢，看这个，这刻个鼻儿，36、39、42，今天才40来个，头2天都70多个，45个。